现在要打的时候，学校没办法协助我们的，我们出去要排也排不到，那叫我们怎么办？一想到大女儿可能没有疫苗可以打，家长越讲越生气。因为指挥中心拍板，6到11岁孩童可以施打莫德纳疫苗。新北各国小也陆续发放意愿表调查，但表单一点开，发现已满12足岁的小孩不能在校内施打疫苗。先前国高中施打 BNT 的时候，只打12到17岁，没满12岁打不了。等到现在已经12足岁了，又说只打未满12岁的学童，自嘲说这是完美闪过吗？等于同班小六生，有的人只能自己预约诊所施打。双北政策不同调，让家长好傻眼。他也是今年才刚满。我之前也没办法去打，会被排除这样子，真的的确是太不合理了。如果在学校就可以打，当然是最好的。那如果不行，那就自己约出去打。根据新北教育局发出的公文推算，民国99年前后出生、已经满12岁的6年级学童，全部都被排除在外。初步说明是因为12岁以上的小朋友要注射0.5毫克，但这次校园配送的疫苗剂量是0.25，剂量不同，所以不能施打。反弹声量大，教育局也赶紧补破网。目前我们正与卫生单位以及相关的医疗院所正在做密切的研商。我们会以校园的安全以及学生的健康来积极的处理。确诊人数直线上升，政策一改再改，如何让全民都有基本防护力才是当务之急。华视新闻廖又廷、张俊慧新北报道。嗨，我是庄宇杰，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。